大家好，这里是林林购在2021年上海国际车展现场啊实拍报道。那么这台车呢，其实来头不小啊，大家看它的名字，捷途 X90 Plus。那么这台车呢，同样是出自这个整个集团架构体系下的 TEX 平台啊。那么这台车目前是捷途家族的这个旗舰级的 SUV。那据说呢，它现在对外公布的这个轴距参数啊，达到了2850毫米。那么来首先介绍一下它的核心动力系统啊，它是采用了这个整个集团里面 2.0T 的第三代的这个TDI 的这个发动机，然后呢配合一个七速的，也是集团自研的第二代的七速湿式双离合变速箱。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整个车的这个前脸部的这个造型啊，非常的有这个细节的这个特征。首先呢，整个大灯组里面这儿写了一个捷途 4LED 的这个科技，然后里面有三颗彼此啊独立而且造型非常精致的这个 LED 的这个灯的这个单元在里面，而且整个呢前头部啊有一个贯穿式的这么一个镀铬的这个装饰，让这个车整个外观呢显得非常的精致。同时呢，这个前脸也是使用目前家族这个比较家族化的这个这么一个横幅式这个设计。然后整车呢在这个侧面啊，大家可以看到390 TDDI 其实很简单，标志着它的这个发动机呢其实最大的这个扭矩峰值扭矩呢是390匹，这个数字其实在这个整个这个家族体系里面它的命名是一样的规则。那么这台车2850的轴距啊，刚刚聊过了，我们来去车身的侧面看一下后部啊。这台车呢整个它的旗舰定位其实不光来自于定位，整个车体造型我们看到 ABC,C 柱之后啊到 D 柱整个这个区域有一个非常大的这么一个余量造型在。而且我觉得这台车三排座的这个座椅布局之后啊，第三排这个空间的这个宽适度一定是非常好的。那我们来转到后面再看一下这台旗舰 X90 Plus 它的一个后尾部的造型。不出所料啊，还是使用了一个标准的现在市场接受度非常高的一个贯穿式的尾灯组。同时呢，其实看大家看这个细节里面啊，在这个部分其实它是凹凸有致的这么一个造型，其实不仅仅是一个平面，这样的设计其实让我猛地联想起了林肯现在的一个主流的尾灯设计。另外呢，这个 X90 Plus 的徽标在后面，然后应该是采用了一个双边双出的这么一个排气系统。下面呢，这台展车呢是没有公布它的一个内饰的，我们去那边那台车去看一下它内饰的表现到底是什么样的。下面我们坐进这台 X90 Plus 的内饰里面啊，我觉得扑面而来第一股气息呢就是这个豪华感。为什么这么讲？首先这个用料是一个深紫色，我觉得这种用料和这个颜色的色系啊是这种豪华高档车他们所善用的这种色系。另外呢，这个整个的方向盘平底，这个没得说，包括这个整个集团架构这个 TX 平台下优化下整个这个供应商啊，包括这个研发体系，双12.3英寸的屏幕没问题，没得说。然后这边底下非常熟悉的一个在星途上啊，包括瑞虎的高端车型都能看到，这个空调区域是一个单独的一个可触控这个按键也没问题。这边呢是一个电子档杆，然后配备的是这个七速的湿式双离合变速箱。 OK， 那其实让我觉得有意思的地方是在这个方向盘的左右两侧中控区啊，大家能够看到明显有一个像奔驰 AMG 啊，包括奔驰车型现在最新的一个方向盘快捷控制按键。然后我稍微的就是触摸使用了一下啊，我感觉质感包括力反馈包括整个阻尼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很期待它的一个量产车的一个实际表现。那刚才呢也有专业的这个产品讲解人员跟我们讲，这台车可能要在三季度或者是7月份、8月份才能够正式上市，我们也非常期待它上市时候给我们带来的一些感受吧。科技配置方面的亮点就是这台车呢能够同时识别5位用户的这个面容，然后呢在你登车的第一瞬间它识别出来你的面庞之后呢，就会给你主动的调节方向盘、座椅，包括这个整个的这个椅背的这个俯仰角度，它都会能够根据你的日常的记忆和喜好去进行一个调节。下面呢不要切断，我们去后排体验一下这台2850轴距的车型的后排表现。那么坐进后排啊，其实这台车因为我们知道它是一个家族旗舰产品，本身它的尺寸就会更大，而且目前就我这个整体第一感觉试上来看啊，它的后排的这是一个5座车型，后排空间非常的宽裕，而且我目测啊，这边举着麦我就不去双手测了，目测这边应该是6指的余量，配备了一个全景天窗，而且在头部空间啊有一个轻松有一个4指到5指的这么一个表现。然后这台车呢依旧会推出5座、6座、7座的版本，那么在这个6、7座车型上啊，这个第二排这个座椅还能进行前后轨道这么一个滑移，去调整它的三排的这么一个储物空间，所以呢也是非常期待体验这个实车上市的时候这个捷途 X90 Plus 这个旗舰 SUV 的表现。好了，那欢迎关注我们的账号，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车展现场的实拍报道。